told you what to chase, told you how to run the race. Every move was on the page, but I didn't like their way. Had to fight and misbehave, had to find a way to change, had to leave to find my way. Caught up in a daydream, I beat my mind up there almost daily. It's how I pass time, no opinions safely. It's how I understand what I want in this place. See, cause everybody wanna tell you bad things. What could go wrong, what fame brings, but success is a finicky thing. Things you ain't sure know will never be. I don't wanna let myself.装了快排咯。好，快排装好了。OK， 谢谢。好，那今天我们要试驾的这一台就是 Daytona 660啊。那首先我先坐上来，第一个感觉就是，它的坐垫相当舒适，比我想象中的仿赛的舒适的那种舒适度还要好很多。那以我的身高180公分，我的双脚原则上两只脚都可以平它没有问题。然后姿势的部分，把手的前倾程度啊，我觉得，感觉跟 CBR 650R 差不多，不算非常战斗啦。然后不过它还是有那种仿赛趴的感觉，不过它不算是真正非常低趴的那种跑车的姿势。然后离合器重手程度，我觉得离合器稍微感受上是有一点重手，然后刹车的部分感受比较硬，目前压这边是比较硬一点，然后刹车这边是可以调间距的，然后离合器这边没有办法调间距，然后总泵的部分看起来刹车就是一般的侧推总泵，然后离合器这边也没有什么特别的离合器。那我们打开界面。那这个界面跟Triumph 其他车系共用的这个界面啊，然后看起来比较没有那么的先进，或者说感觉因为现在比较先进的应该都是搭配 TFT 的大的液晶仪表。那虽然这边也是 TFT 彩色的，可是相较于那种整片式的 TFT 呢，在科技感上面比较稍微弱了一点这样。然后不过转速表的这个地方看起来算是清晰，时速表这边是数字，然后数字不算很大，但是因为它黑底白字，所以看起来对比度的辨识度是解析度还不错，所以看起来还算清晰。中间这边是油表，这样，然后这里是它的可以显示档位。那我们这台车它已经有安装原厂的快排。所以大家可以试一下原厂快排的感受是怎么样。好，好，发动车子啊 ，Triumph 就是要拉离合器才能够发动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目前 N 档，然后进档感受一下，哟。它踩下去的那个感觉好特别，好特别。通常那个换挡踩下去的话，感觉是比较有那种硬脆的感觉。可是不知道是不是它这是快排，它这踩下去感觉好像有一点那种弹性。升档比较，升档也是有，但是比较没有刚刚踩下去的，降档的时候。来的那么明显，好 ，Go， 离合器放，现在放离合器，刚刚起步的感觉是觉得还蛮顺的。好，现在3400转，3000转，4000转，低转的震动感是觉得还不错，就是没有觉得特别的震，可是你会感觉到那个
引擎本身的那个有那个嘚嘚嘚嘚那个声音。它的离合器这边要放到手比较外面一点，然后才会结合，比较行程稍微长了一点。然后再来是你现在低转的感受都还蛮稳定的，就是那个比较没有特别震动的感觉。然后它这边很特别哦，还是跟765一样，就是它的油箱的窄度啊，跟765一样，你坐上去的时候，你就觉得它就是相当的油箱相当的纤细，纤细，所以你的大腿在夹的时候啊，你会觉得这台骑起来有点像 R15的那种夹起来的油箱的感觉。OK。刹车的手感，我只能说普通啦。那我稍微拉高一点转速到5000转、6000转、7000转、8000转、9000转，大概6000转、7000转的时候，就会感受到那个麻震感，就是手把传上来的那个麻震感就会比较明显。震动的部分，我觉得它的抑制啊，当然比765还要差，然后不过是还可以，我觉得是还可以接受啦。然后这震动感都会让你在停车的时候，你手假设压着手把，你就会感觉到那个引擎的震动啊，就是一路就是传到你的手把上。对，这个是比较，因为跟 CB650，我在骑的时候的感觉上是比较不一样。然后变速箱换挡的感觉，我现在是目前还手动换挡的感觉，是觉得换挡的顺畅度啊，就是很滑顺，就是不会有那种卡卡的那种感觉。然后退档也是蛮不错的。那无离合的话也不错，就是无离合的感受也是蛮好的。叫我降档，好，来试一下它的快排。哦，不错，通常1、2档这边的快排都会做的比较，震动感会比较大。所以刚刚的1、2档、1、2、3档的换挡觉得还不错，就是没有那什么卡顿的感觉。像我现在的转速大概在2000转、3000转之间。换挡，哦，这个快排的换挡很不错，它是配备的是本身是电子离合器哦。转速很低哦，但是到2000转，退档，3档，2档，1档。不过还有点特别的是，它的这个快排，应该是快排的关系吧。它在踩的时候，会有一种换挡是 QQ 的感觉，就是那个脚感是 Q 的，就是它会有一点那种拉伸的那种 Q 弹的那种橡胶，就是有点像弹簧的那种感觉。基本上它的快排啊，我觉得非常非常的优秀哦。那它的快排的选配啊，价格我记得是差不多16000吧。对啊，所以如果你有想要
快排的人啊，我觉得非常建议你可以去加装这个快排。那它单座盖的价格，我刚刚有稍微瞄了一下，大概是1万出头而已啊。然后以原厂单座盖的价格，我觉得不算贵，就是像我之前R1的那个单座盖啊，那个小小的一片就要18000块，然后它这一片大概11000块的样子。然后我觉得，这个是一定要选配的啊。你仿赛跑，虽然它不算仿赛，算是旅跑，不过有加上单座盖的话，然后那个整个看起来的帅气度啊，就完全不一样。对。那它其他还有什么防倒球那些东西啊？我觉得就是看你个人觉得需不需要装啊。都可以。好，它的方向键啊，按起来比较没有那个，就是那个段落感比较没有那么硬，它的段落感是比较软的，对。所以有时候我会想要再多确认一下，我到底有没有按到底。然后这台车子你当然一定会想要把它跟 CBR60R 来比较嘛。现在 CBR60R 它现在大改款之后有多了 E-Clutch， 然后这台车子它还是一般的这种电子油门的进退快排。那CBR60R 的 E-Clutch 的话，它搭配的还是传统式的钢索油门。那就目前感受上呢，我个人是比较喜欢传统式这种电子油门的快排啦，因为你看，像我这边在停车的时候啊，我的脚这边膝盖不会多一个 E-Clutch 的那个机构，虽然 maybe 之后 CBR60R 他们的这个 E-Clutch 的技术的机构，也许会想办法整合到不会让你觉得会干扰到脚的感觉，但是就现阶段来说啊，我还是比较喜欢这种电子油门的快排。然后它的动力的感受啊，都是蛮饱满的。就是你在低转2000转3000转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感觉到那个动力扭力是有涌现出来。然后你不用拉太高的感觉，你就觉得说那个动力就已经有把你足够往前推。对，那这个也是3缸跟4缸的特性，虽然同样都是650cc 左右的级距。那4缸的 CBR60R 跟这个3缸的 Daytona 620，在引擎输出上的感受就不太一样。然后不过就声浪的感觉啊，说实在的，这一台车的声浪感觉，我觉得是有点普通啦，称不上会让我觉得听了会觉得有那种惊艳的那种感觉。然后特别它的引擎的运转的感觉、精致度啊，没有像我之前第一次骑765RS 的时候，那时候感觉到它的引擎的运转的震动的细致度要来的那么惊艳。然后这台大概到了6、7、8千转的时候，手把传上来的震动感、麻震感啊，其实就会很明显哦。然后你这可能要能够接受这一点。然后特别是这一台的动力的高原峰值是在12000转，然后所以你在6、7、8千转的时候，你就已经感觉到那个麻震感有点大了。对啊。不过即使如此，我是觉得那个麻震感啊，我刚拉到1万多转，我是觉得都还 OK。而且重要的是，我刚拉到将近11000转的时候，
那个动力感其实还是有持续在延伸的。因为这个我觉得这个就是它跟 Trident 这边最大的不同啊。因为比如像 Trident 的话，它可能到了8、9千转的时候，可能对于动力的感受就会稍微没有那么强烈的推力感。这台的做工啊，跟765RS 说实在的也是差了一截。我之前很惊艳的是765RS 的那个Street Triple 765RS 它的做工啊，就是包含它的焊接什么的，都做得非常的细致嘛。然后可是这一台哦，你如果看它这部分的细节啊，你会觉得会有一段落差。好，那像我刚刚讲的，就是它这一台车子它的做工，比如说现在这里的这些做工的焊接点啊，你如果有来看过实车，然后你再去比较765RS 的话，你会觉得它是有一段的落差的，但是其实也还 OK， 也是可以接受的。加工的这些焊接的外观也是还是可以接受。那毕竟产地这边是不一样的嘛。然后它还有它的头灯的地方啊，我很喜欢它的这个头灯。然后不过我是有人是比较觉得 old school 一点，是会觉得单灯这边这样比较帅。那以我个人的话，我是希望它不管是近灯跟远灯啊，它都是左右两边的灯是一起亮的。那它这一台做的是近灯这边是亮左侧这一的灯，然后远灯的时候是亮这一侧的灯，然后前面这边有一个日行灯的这个灯眉，然后这进气孔基本上是假的，没有作用。然后悬吊的配置的部分啊，你拿它来跟 CB650R 来比，前后悬吊前面是 Shure 的 Big Piston BP， 然后后面的悬吊它只有预载可调，那基本上配置上跟 CBR650R 是一样的配置。然后刹车的地方，它这次是双碟，然后这个是浮动式的碟盘，然后是活塞的它自己的 Triumph 的卡钳，然后前面的配胎是 Power 6，对啊，米其林的 Power 6。然后其他的地方它的做工啊，我觉得是都还不错，像是这些板件的结合啊，还有一些这些这些设计上面的一些材质的一些运用搭配，像这里有一点碳纤，然后这样子搭配起来很漂亮。因为有些碳纤你用太多，你就觉得有点怂，然后可是它在这里点缀了一点碳纤的纹路，就还蛮有质感。然后 LED 的方向灯，然后这边的离合器的线它是坐在这个下面，然后它的这里的造型也是还蛮不错的，蛮特别的。然后脚踏的造型也都是很精致。然后不过看到的这个排气管就稍微觉得弱了一点，就是它可以再做得更帅。我觉得相比于你看765的排气管做的造型那么好看，然后660S 就看起来就感觉就廉价了一点。然后三角台这里的细节啊，它这里是铸造的吧，然后所以这边有一些铸造的痕迹。然后不过外形做的有点像是 CNC 的感觉。这个的后面看起来桌垫是应该是可以坐人的啦，就是不是装饰用。然后所以我觉得如果你真的这个旅跑你是要载人的话，也是 OK 的，对啊。然后后面的挡泥板这边蛮宽的，然后所以应该是能够起到实质的挡泥的作用。然后尾灯的造型是看起来就是跟 Trident 660是一样，不过这里的它稍微有做不一样。可是可能因为它的定义是在旅跑吧，所以后面这里的线条虽然它有跟 Trident 660是做不一样的，不像CB650它是直接用一样的尾巴，然后它起码有改成不同的造型，是有诚意。不过我觉得就是可以再帅一点啊，我觉得就是有一些空气力学的镂空啊，
然后你就会觉得说看起来就是会稍微更有战斗感，然后坐垫是相当的舒适啦，对啊，我觉得不错。然后自脚线也都蛮好的，然后这些饰板，这显然这是塑胶的饰板。然后看一下里面刚刚是一些钢管的一些架构，然后后摇臂啊也是造型上做这种海鸥式的后摇臂也算是蛮有诚意的，对 ，OK。那整体来说呢，这台车我给它的评价呢算是蛮不错的哦，然后只是说有一些地方像这个仪表啊。它如果可以，一开始我刚才讲，它仪表如果可以换个那种 TFT 的大液晶仪表，整台车的质感就会特别感受就会特别的不一样，就会高级感就会出来。然后特别是它如果变成是这样啊，就感觉就有点 cost down 的感觉，就会比较浓厚一点。然后不过辨识度是还不错，对，整个辨识度是还不错。好，那快排呢，我觉得非常的优秀。然后不过它的快排踩起来会有点那个软 Q 的感觉，我觉得是要适应一下。因为我之前骑其他车的时候，我觉得那个快排好像没有那么的软 Q， 对。然后这也是可能第一次骑这个快排，可能会感受会觉得会有点不太一样的地方。不过整体来说，快排是好用的，而且很准，对啊。然后变速箱换挡也是很绵密，很不错。动力的输出，我觉得一定也是非常的够用啦。因为我觉得在台湾的动力啊，你在大概100匹左右的动力是刚刚好的。然后如果你再多的话，我觉得就有点用不到。好，那以上呢就是今天跟大家试驾这一台 Daytona 620。那如果喜欢我频道呢，欢迎各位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记得开小铃铛。好，谢谢大家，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